没用了，这只小家伙。本来早上就很虚弱，这样子一弄，彻底没了。刚才回来啊，发现这个笼子倒了，上面的木屑也倒过来，把小鸟盖住了，全部盖住了。结果一查那监控，原来是大公鸡弄倒了。这大公鸡怎么那么大的力气啊？这个笼子很重的，怎么还弄倒了？死掉了！你怎么不进去把它刨开呢？根本死掉了。这个树呢还有吃的呢。真的是意外无处不在啊！他们也被吓到了。还好发现的及时，这两只没事。第一次发生这样的问题。你的孩子死掉了，你怎么不进去救他出来？食盒里的鸟粮全部倒出来了，得重新加点，重新给他们加点食物。放点青菜。都跑到地上捡吃的了。今天早上再看一下这两只有没有什么问题。昨天晚上没仔细看，这两只喂得很饱啊。树囊里好多青菜，喂了好多青菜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这两只接了点水给它们洗澡，它们身上有点脏。这笼子暂时不敢放在外面了，等它们洗完澡就提到屋子里面去。